在记者所在的位置呢，就在这个台东的这个市场里面，持续带你来关心哦。今天早上呢，尽管这个台东呢雨势还不是很明显，不过呢，这个摊商以及民众还是趁着这个空档呢，来到这个市场里面采购，并且做生意。那其实可以看到啊，市场里面其实还开蛮多家的摊商哦，像是有这个豆腐蛋商店，以及这个蔬菜摊商。不过呢，现在大家最在意的就是说，台风还没来临前，这个蔬菜是否会涨价？我们也实际带您听一段访问。哎，阿姨想问一下，你们早上人潮多吗？没有啦，哪有很多？星期一日那一天比较多啦。星期日比较大家都来采购完，对呀。他问一下，这个蔬菜类有没有涨价之类的？有啊，哪里没涨价？怎么涨啊？都是涨差不多2成。这个高丽菜一件就涨300块了。现在一颗高丽菜300块？没有，一件我买整件的，一件就涨300块。一颗大概多少钱？一颗看大颗小颗啊，它这个一箱里面有大颗也有小颗啊。大颗的差不多300多吧，小颗的100多啊。啊，还是有民众要买吗？没办法。有啊，不是囤积，它现买现煮，明天又台风了啊。今天会提早收摊吗？会啊。大概提早多久？风大雨大来就收了。就收了，是不是？对呀。那明天还是要休假，明天没有菜车进来啦。明天没有菜车了。没有了。明天会比较严重的话就没有。对呀，现在谁敢出去跑？了解。来，在半路拦截就不能进来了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是可以听到呢。其实啊，有部分的摊商还是趁着今天呢，没有到风雨很大的时候呢，是出门来做生意。那不过就怕因为今天下午越来越晚的时候呢，这个风雨都会来逐渐的增强，因此也会提早的来进行收摊。不过现在看过去呢，其实还有部分的人潮啊，在进行最后一波的这个抢购这个物资的情形。可以看到呢，其实现场这个市场里面呢，其实还是有海鲜摊呐、蔬菜摊，甚至是这个猪肉摊都还正在营业当中。那因为现在时间也还早，尽管今天台东县是停止上班上课的情形，不过呢，就怕明后2天呢，这个山图尔台风会对这个台东地区造成这个影响，所以民众还是有出门采买的这个情况哦。那也提醒民众，其实呢，现在就算这个台东的风雨不算太大，不过随着时间越来越晚，气象署也提醒大家喽，这个雨势呢会越来越明显，而且风势会越来越强，甚至是在沿岸地区呢都很有可能出现9到10级的这个强阵风。那雨势呢也都很有可能是突破100米的这个情形。那个沿岸呢，其实也都会掀起了这一个浪高，所以也提醒民众放假在家呢，最好是做好这个防台的准备，避免外出，以免自身安全受到危险。